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老王 DIY。今天跟大家说一下怎样安装车库的开门器，也就是这个 opener。怎样安装这个 opener？首先呢，把这些零件点一点啊，这个主机 opener，拉杆，还有一些零散的零件，还有图纸，把它都找出来，好好看一下。先清点一下这些零件啊，螺丝类的全不全？清点完以后呢，就可以安装了。首先安装这个拉杆，这个拉杆要固定好啊。因为这个拉杆是主要是支撑链条和这个 opener 之间电机的这个主要部件啊，安装一定要可靠。如果安装不好呢，这个弹簧会松动，这个链条啊也会松动，开门的时候就不顺畅。另外就是两头的固定的这个座，固定座也要安好，因为一面呢是固定到墙上，opener 这边呢是固定在房顶上。首先呢，我们要拿那个探测器找到这个墙的这个木方啊，因为这一面这个墙都是砖卧做的嘛，都是这个石膏板做的，没有水泥板的啊，都是木质结构。所以首先你要找到这个墙的木方，把这木方找到以后呢，我们先定这个木方，把这个木方啊，也就是说固定这个开门器的一端的这个支点要找到。找到这个以后呢，就把木方定到这个墙上。这个墙里面呢也有木方，一定要把它找到，要不然你这个螺丝定到灰板上，你一动就掉下来。所以先用探测器把这个木方找到，用铅笔画好，就是说我们这螺丝打上以后，正好打到这个墙的木方，然后非常牢靠啊，这样呢，就我们安装的过程中呢，就准确无误的把这个开门器就把它安好。有条件呢就多打几个螺丝啊，把这木方，这木方是2×4的啊，也就是凸背缝啊，凸背缝。这个木方呢，一般的建材商店都有卖的啊。吊装的时候啊，这个 opener 就是有的时候吊装它呢也不太好装。首先呢，我们也要找到这个天棚的木方在哪里，用探测器找到天棚的木方。找到天棚木方以后呢，我们用铅笔做个记号，用螺丝把这个 opener 固定好啊，一面一个螺丝就搞定了。因为这种安装方法是非常可靠的。大家看啊，一个螺丝就搞定，这个螺丝一定要长一点啊，要2寸以上的长螺丝，固定这个木方。当然3寸的螺丝也可以。好，这样呢，这个 opener 呢就3点啊，3个固定点就把它固定住了，一面在墙上，2个支点在天棚上。下一步呢，我们就安装3色的电缆啊，也就是这个传感器的电缆。把这个电缆呢从墙角上捋到这个主机旁，
把它捋到主机旁。我在做以前的视频当中就提到了怎样安装这个Sensor的这个视频，大家有时间也可以参考一下，可以看一看。这个电缆也是同样要把它固定好，固定传感器的电缆的时候，把两侧的传感器电缆都捋到这个主机旁，把它绕到这个主机的固定架上，把它固定好。按照说明书的要求，把它接好，因为那上有传感器是4根线，黑白相间的，把它固定好。还有一个就是开门的开关，那个是红白2根线，4个接线柱，把这个红白线和黑白线把它连接好就可以了。把托门的支撑杆也连接好，按照图纸要求连接好。Sensor的连接是有技巧的，2个传感器对着，对好了以后呢，它的指示灯会亮。如果我们拿手挡上以后呢，它就不亮了，看到没？挡上它就不亮。也就是说，这2个Sensor对不准，这个灯就不亮，不亮呢，开门器就不好用我们在安装的时候你要注意。这个在我以前的视频当中也都多次介绍过有遇着问题的朋友呢，可以去翻查一下查一查我以前的视频。我以前的视频呢，有几个，有的是呢，是门打不开，有的是门的弹簧断裂，怎样更换门弹簧，有的讲的是怎样调整 opener， 怎样调整这个开门器怎样那个调整门的松紧怎样保养和使用这个车库门有很多吧。喜欢的朋友呢，或者是遇到问题的朋友，你可以在网上查找我的以前的视频当中都做了一一的介绍。好了，今天就先到这儿吧。有喜欢的朋友点关注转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